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杨斌快乐学中医。上集讲呢，我们共同探讨了造成心脏病的一些原因和怎样预防心脏病。这一次我们要讲什么呢？我们要讲讲一旦有了心脏病，我们应该怎么治。那有的说了，那不是医生的事吗？我们还真不一定非要当医生。你要到医院里头了，他要真不懂这个的，他给你瞎治，什么活血化瘀了，什么这个给你心脏得了病了就真治心脏啊。在我们伟大的一本书上叫《伤寒杂病论》，里头有一个叫分伤寒论和金匮要略，在金匮要略里头有一个胸痹篇，胸痹篇的第一条就讲了，夫脉当取太过不及，阳微阴弦，即胸痹而痛。张仲景给我们说了，这就是造成心脏病的一个主要原因，是阳微而阴弦。阳微是什么呢？阳微结，就是我们心阳不振了。阳指的是上寸脉，也就指的我们胸这个地方虚了，它的脉微弱的。阴结就下焦尺脉，弦代表有寒。总的来说是上边虚弱，下边寒凝，这是造成我们心脏病的根源。那张仲景说了，所以然者，则其既虚也。上边极虚，今阳虚只在上焦，所以胸痹。这种胸痹就是我们的冠心病。那么心痛者还有疼痛，冠心病啊，疼痛啊。为什么呢？心痛者以其阴弦故也，下边寒凝，这是它的根本原因。那么造成的几大原因吧，一共有6个原因。那么第一个呢，所以我们贪吃寒凉造成的我们的脾胃运化不好，痰饮壅塞于肺，让我们的心脏压力过大，痰多了。那我们首先想到第一个，得把肺里头的痰给它去掉。那张仲景给了一个什么方子呢？叫泻白瓜蒌白酒汤。我会把我的方子放在我们的评论区，供朋友们参考。大家记得在评论区点收藏，你要仔细听了。瓜蒌它干嘛呢？能够散我们胸中的这个痰气，那个散气心散的。然后瓜蒌呢，能够去我们肺中的痰浊，这么一加上点白酒，更帮助我们的瓜蒌和泻白散肺中的痰浊。这么一散，把肺中的痰浊就下去了。那有的说了，我的痰浊更重了怎么办呢？下一个方子张仲景又给了我们一个方子，叫瓜蒌泻白半夏汤。瓜蒌泻白在基础上又加了一个更化痰浊的一个半夏，半夏这也是化痰的，然后就还用白酒。我们也放在评论区，记着收藏。然后呢，如果这是一种痰浊给去了，那么我们还有一种现象，刚才说了，由于你心脏阳气不振，心脏本身就比较弱，虚弱的人怎么办呢？我们用桂枝甘草汤呢，振奋心阳，温通血脉，就加了一个桂枝，也是可以的。但有的说了，我这个腑气不通，大便不畅通，它不能把痰浊很好的排掉。肺与大肠相表里，我得把痰浊很好的通过大肠给它排走啊。又加了2味药，叫后破和枳实。枳实以理气下气，后破温中下气宽肠，能够让我们的痰浊能够通过我们的大肠排下去。这就是非常有名的瓜蒌桂枝汤，这是一个综合的方子。那么这是一种以振奋心阳，同时又化痰浊，同时通腑气，让我们的痰浊
通过我们大肠一排而尽，减缓了肺部的痰浊对我们心脏的压迫，这才是解决心脏病的主要的手段之一。如果对您有帮助，请多加评论和关注，同时为了帮助更多的人，请转发。如果还有什么需要咨询的问题，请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好，朋友们，还有心脏病的治疗的什么其他的更好的方剂或者办法呢？我们下期再见。